姐们嘎嘎辣的曹氏泡面，又来吃这个曹氏泡面了。很辣很香。它写的是一个爆辣警告啊，但是它相当于曹氏的中辣。哇，不能吃辣的姐妹们不要拍哈。你看它的红油，这个我是真没加红油，它就是这么的红，你可以想象它有多辣了。很辣，但是很上头。